这是小新感冒最严重的一次，也是野原家最难熬的一夜。小新一边咳嗽一边放屁。吵死了，而且好臭哦！我的屁股也会咳嗽啊！那天春日部气温骤降，而小新竟光着身子学海豹乱爬。美伢一看火冒三丈，哪有傻瓜会在这么冷的天气里玩学海狗游戏啊？连吼带拉的把他拽回房间。可这小子不慌不忙，还在客厅上追看狗血偶像剧。无奈之下，美伢一拳教他做人，小新这才老实穿上衣服。正当他松口气，小新突然一个喷嚏打出来，美伢立马警觉，怀疑他感冒了，准备量体温。没想到小新却一脸认真地提出要测屁股温。美伢的怒火瞬间飙升，一直吐槽小新露屁股成瘾，根本是春日不支持。风波暂息，小新裹进被窝，美伢打算讲个故事哄他睡觉，结果他嫌无聊，直接去听。等到晚上，广志下班回家，得知小新感冒，第一反应居然是惊讶他也有生病的一天。小新刚好听见，直接翻了个大白眼。这时小新突然喊饿，美伢只好去厨房熬稀饭。小新乘机提一碗半加加酒，美伢也难得配合，母子俩认真扮演起病人和媳妇的戏码。都是因为我感冒才害的，哎呀，你这么辛苦啊！爸，我是说不要再提了吗？到了深夜，全家人却都被小新的咳嗽吵得睡不着。小新见状只好强忍，可刚憋住咳声，肚子却开始不停放屁。美伢实在看不下去，爬起来给他拿药，哪知刚拿到手，小新又一个喷嚏打出，药粉瞬间全喷在美伢脸上。这种感觉好像以前的喜剧啊！笑什么？你赶快来帮忙啊！这一夜全家人彻底折腾翻了，直到天亮，小新的感冒终于痊愈，但他发现广志、美伢和小葵全中招，看来小新的屁也带病毒，这病毒传染的也太平均了。我们好像都被小新传染了。看来我们都感冒了。真是的，不管出什么事都推到我身上，真讨厌呢。这本来就是你的错。当小偷正南在梦境中面对妮妮这位幼稚园的法官，正南不幸被判处了大火烤饭团的极刑。梦中的妮妮变身成一条庞大的龙，对着正南呼出烈焰。次日，正南将这个梦境讲述给伙伴们，风间立刻分析，认为这是因为前一天他们玩警察抓贼的游戏所致，解释梦境往往反映现实生活中的经历。听到这解释，小新的兴趣被激发，他决定试图梦见自己拯救美少女娜娜子。卡斯实在太弱，人家没办法投入了。怎样啊？因为我演娜娜子姐姐，让你觉得不满意是吗？不要生气啊！风间陪伴小新前往娜娜子家，希望加深小新对她的印象，以增加梦中出现的可能性。然而，当他们到达时，迎面出来的却是小忍，另一个在小新心中占据了一席之地的角色。尽管如此，小新的愿望未能即刻实现，因为娜娜子与小忍正忙于准备外出，无暇参与小新的幻想游戏。娜娜子，快点走吧！啊，二话不说就被抛下了。来的真不是时候。在风间的鼓励下，小新未曾放弃，决定通过心灵影像训练具体化自己的英雄梦想。他开始在脑海中构筑一个场景，其中动感超人与娜娜子并肩作战。小新甚至在一张纸上精心勾画出这一幻想场景。现在我终于可以做个最棒的梦了！动感超人，娜娜子姐姐，动感超人，娜娜子姐姐。令人惊讶的是，小新的画面竟然成真。在随后的一夜，娜娜子真的在他的梦中出现了。与此同时，还有那名令人头疼的失眠将军。在这场梦中，战胜失眠将军并不是小新的真正目的，他真正的追求是赢得娜娜子的心。可是小忍在小新心中的印象实在太深刻，导致梦中的娜娜子突然转变为小忍的形象，让小新心碎至极。就在小新沉浸于失落之际，梦境又陷入混乱，各种杂乱无章的人物接连出现，一个原本甜美的梦境转瞬即成了一场彻头彻尾的噩梦。快去快去！怎么不快点带他去散步呢？要说小新这回到底有多欠揍，完全不负众望，让美伢和广志都险些被他拿住小辫子。周末早晨，美伢发现鞋柜门打不开，随手拿起广志珍贵的高尔夫球杆想把门撬开，谁料门没撬开，球杆倒给硬生生折断。美伢心惊之余，赶紧用强力胶糊好伪装成原样，却没注意到小新正悄悄在一旁将全程尽收眼底。你应该不会告诉爸爸吧？可是我现在好想吃猪肉拌巧克力啊！
那我去买走行了吧？另一边，醒来的广志发现美伢不在家，又懒得自己下厨，索性用剩饭打算泡碗茶泡饭。结果他伸手拿茶壶时，不小心把美伢心爱的名牌茶杯给摔了个粉碎，深知被妻子知道后自己肯定惨遭铁拳伺候，他只好匆匆翻箱倒柜，想找工具修补。早已瞄准时机的小新立马出现，拿着强力胶乐呵呵的等着广志就范。小新，你应该会帮我隐瞒你妈吧？车站前的玩具店已经开始在卖无敌铁金刚的模型了耶！无奈之下，广志只好满足小新的要求，给他买新玩具。等美伢回家后，也依照约定给小新买了超豪华巨无霸巧克力。尝到甜头的他却并未收手，晚饭时又趁机提起球杆话题来撬美伢的把柄。美伢听到小新挖苦球杆后，赶紧把他拉到一旁警告，不要提起高尔夫球的事。可是我下次还想吃巨无霸巧克力耶！而此刻的广志本想悠哉喝个茶，却猛地想起自己毁了那只珍藏杯子，顿时一脸尴尬。小新则在旁边煽风点火，建议美伢泡红茶，让他好好炫一下那套高级茶杯组。一听到这，广志吓得直冒冷汗，连忙打岔表示自己只喝绿茶就好。其实我喜欢的还不单单只是绿茶，我喜欢的是你帮我泡的茶。就这样，父母俩都被小新的抓手捏得死死的。等美伢前脚刚走，广志立刻对小新的勒索行为感到相当不满，但小新竟又掏出一张广告传单，郑重其事地表示，这回他要广志给他买下无敌铁金刚的秘密基地。然而广志近期荷包紧巴巴，连气都懒得生，干脆出去散步舒缓心情。没想到他一转头，便看见美伢正坐在玄关，神情颇为无奈。广志意识到事态恐怕并不简单。美伢，你该不会是……而小新却毫无察觉危险正在步步逼近。果然没过片刻，广志直接没收了小新的无敌铁金刚玩具。小新见状恼羞成怒，打算以秘密作为武器威胁对方。哪料夫妻俩此时浑不在乎，原来他们各自的东西早在不久前都坏掉了。小新的所谓把柄早已失效，夫妻俩彻底扭转了局面。小新的勒索大计宣告终结。妖怪老太婆们呀！妖怪老太婆们呀！那日，一只鹦鹉意外降临到野原家的庭院，美伢一见钟情，仿佛自己化身为鸟类的抚养者。尽管她的模仿显得有些生硬且非常搞笑，小新见状误以为美伢是因为想将这只鹦鹉作为美食，不禁暗自感到惊讶。这个月手头比较紧，还以为你想把它烤来吃嘞。不会啦！然而这只鹦鹉并非易于捕捉的对象，它巧妙地躲避了所有捕捉尝试，反而玩弄了它们一番。显而易见，日常生活中的家庭主妇并未训练出任何捕捉技巧。突然间，这只鹦鹉竟展示了它的能言之才，让小新兴奋不已。他立刻尝试教导鹦鹉如何调侃美伢，这让美伢当场无语。不要叫他奇怪的话！妖怪！当鹦鹉飞进客厅时，小新迅速展示了他的秘密武器，他那光彩夺目的屁股向鹦鹉发起攻击。事实证明，小新的这一招几乎无人能敌，足以让任何生物束手就擒。这时，鹦鹉在一个篮子里突然开口，讲述了一系列高端食材，如大龙虾、鱼子酱、黑松露及鹅肝酱。美伢立刻意识到，这只鹦鹉来自一个极为富裕的家庭，很可能是某位富豪的宠物。大小姐，今晚的晚餐是伊式龙虾佐鱼子酱，以及黑松露酱汁佐鹅肝酱，请问这样满意吗？好，鱼子酱、黑松露、鹅肝酱。意识到可能的重赏，美伢和小新立刻流露出贪婪的兴奋，决定必须找到这只鹦鹉的主人以获取奖励，立刻行动起来。小新不只是沿途通过扩音器大声呼唤，还在宠物巡回专栏张贴寻主启事，并且连周边的餐馆也成了他宣传的场所。在返回途中，美伢还特地拐进宠物用品店，准备购买一个笼子。美伢原本打算选购一个价格大约4000元的普通笼子，然而在小新巧妙的言语引导下，他最终选择了一个价格是原计划3倍的高端笼子。如果买15000元的笼子，就一点也不逊色了。我决定了。好的，我要这个4500块钱的。好的。这番努力不久便收到了成效，鹦鹉的主人很快就出现了。但是这位主人的外表和气质略显寻常，与预期中的富贵气息不太匹配。原来鹦鹉之所以能说出那些豪华食材，仅是因为这位普通妇女希望通过模拟高端生活来满足自己的小小虚荣心。更令人意外的是，鹦鹉竟然原样复述了美伢对其主人的一些不敬之言，让场面一度尴尬。妖怪，小气鬼，请救命！真是不好意思。